然后开始录了，就先把 AutoCAD 开起来，然后这不要理它，从档案新建一个图档，图档名称叫 ACAD， 好，然后新建了之后呢，没那张纸没关系，我有记规格，我应该记得住。然后把锁点格线开起来，开起来之后，先去格式这个单位进去设定，把单位设定成分数，然后比例是英寸，确定。确定了之后呢，进去锁点格线的设定这里，把锁点 x 间距、y 间距都设定成1/8，然后格线的 x 间距、y 间距设定成1/4。好，设定好之后，我们把它缩放到整个萤幕。好，然后缩放到整个萤幕之后呢，第一个，我们先做出四个正方形，1/4乘1/4的。那刚刚锁点和格线一个都是1/4，所以我们就直接一格一格就好了。好，我们做出4个正方形。做出4个正方形之后呢，进去这里角度追踪、极坐标追踪开起来，然后把它设定它的追踪坐标设定成15。设定成15呢，为了避免作业的麻烦，我们先把锁点关掉，然后开直线，然后开动态追踪，它就会抓住你这个焦点的部分。抓住焦点部分呢，开始画直线。好，这里就确定15度，按 Enter， 确定15度，按 Enter， 确定是15度 ，Enter， 确定是15度 ，Enter。接下来我们用这个修剪的功能，把多余的线剪掉。先设定边界，选定好边界之后按 Enter。接下来把边界外的线通通剪掉。然后通通剪掉之后，一样按 Enter 就确定了。接下来按这个崩解的分离，因为我们刚刚是一个矩形一个矩形画，所以你一选就会选到整个矩形。所以你现在如果删的话，会整个矩形删掉。所以我们先把它分解掉。所以你看，现在我选的时候，它就是一条线一条线，就不是整个矩形。好，然后接下来就用橡皮擦的功能，就可以用橡皮擦的功能，把我们不要的线通通都删掉，不要的线通通都删掉。好，这些都删掉了，这些一样也是删掉。好，那这多出来的线一样也是用修剪的功能。这里设定为边界 ，Enter， 好，修剪，好，这样锯齿就出来了。那接下来是用复制的功能，复制，然后把你要的物件选起来，一样按 Enter， 选一个基准点。选定基准点之后呢，可以开始复制。那会建议多复制一点，到时候再来修剪，因为不够用要再补上去步骤会比较麻烦。好，我们多做几组。我在想。好，那这样应该够用了。好，先按 Enter。那我个人习惯呢是1/64，那宽是1/64嘛。那一张纸不要，有点累哦，对焦一下。好，谢谢。好，那它这个宽可以看到，这个上面呢，它是1/4。好，那1/4是从那边到那边。那我个人习惯是会先画一条线，好，当做就跟尺的功能一样啊。那这里你可以看到下面这里
它的 x 坐标是3又1/2，所以我用3又1/2加上刚刚我讲的1又3/4，好，加起来是多少我也不知道。然后反正就是4又4/4吗？5又1/4，好，所以我从下面这里，我一直找到5又1/4的地方，好，点下来 ，Enter， 好，这样我就大概做了一个类似辅助线的功能。那我一样也是用复制的功能，把左边这个复制过来，好，选取之后确定之后一样选定基准点，好，复制过来 ，Enter， 好，这样就好了。这样这条辅助线就可以暂时先把它删掉。好，那接下来是开始要做螺纹的部分，螺纹的部分一样是画直线。那在这里，因为会注意到它其实这里看不太到点，因为刚是画15度的线，所以15度的线追踪是追踪不到的，所以建议把它关掉，开动态追踪，它就会追踪你的焦点的部分。那一样峰连到峰，谷连到谷。好，我们来画直线，峰连到峰，谷连到谷。好，那我们画4条之后，会发现这已经开始重复，这是我们刚画的第一条已经开始重复，所以可以直接用复制的功能，一样把这个选取起来，确定啊，接下来就可以开始复制了，选定一个基准点，好，然后接下来就是开始复制，一路复制下来，都是重复的步骤。复制的太快了，好，没关系。把这一段，对，好，一样，继续复制。好，选定基准点，好，继续复制。好，一样复制完。因为你画太长了，到时候再来剪就好。好，复制完。好，然后接下来我也是画一条辅助线的部分。这时候可以把物件的追踪关掉了。我们画辅助线的部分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图这里，看它下面是有凸出来一点点，但是其实不一定要按照它的画，但是我做示范，所以我就这里就先按照它的画法来画，就是下面会突出一点点尖尖的这个样子。好，那也是一样，拉一条线，拉一条线，好，拉一条线过来，拉一条水平线过来，这样水平吗？好，没有水平。Enter， 那一样我们靠近，把它拉近看。那一样是用修剪的功能，设定这条线为边界 ，Enter， 以下的线可以修剪掉，以下的线都修剪掉。修剪掉之后，其他没有和边界相交的，我们用手动把它删掉。然后所以下面这个部分我们就完成了。下面这个部分我完成，这条辅助线我们先不要删掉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它这里的高，它这里的高是6又3/4，6又3/4，6又3/4。好，那6又3/4，所以我们一样看这一点。这里比较没办法对，因为刚刚是为了剪出这个角角，所以它没有在线上，它没有在格线上。我们现在移动，把它整个移动，把它整个移动到格线上。
它整个移动到格线上。这样，没有抓到那边。指定基准点。我们把它移动到有在格线的地方，好，这样它就在格线上了。这样它就在格线上了。好，然后我们也是一样拉一条线。我们可以看到，这里它的 Y 坐标是2又3/4。那图上的部分，总共高是6又3/4，所以2又3/4加6又3/4是9又1/2。所以我们要从这里拉到9又1/2，Y 坐标是9又1/2的地方。好，我们看左下角。好，继续，这已经有点太高了。9又1/4的地方，9又2/4，不是9，要拉到9又2/2。好，这也是9又2/2的地方。好，确定。那9又2/2的地方呢，我们再拉一条直线，因为以上的全部都是多余的，我们直接把它修剪掉。好，那也是一样，用修剪，先用修剪的功能，把跟有边界相交的，一样设定这条为边界，把跟有边界相交的线先修剪掉。修剪掉之后呢，上面直接整个擦掉就可以了。这些都直接整个擦掉就可以了。那画好之后呢，我们可以把我们的辅助线可以删掉。那下面的辅助线一样是用修剪的功能。修剪的时候注意要选这两边当做边界，所以这两边以外的通通都会被修剪掉，好 ，Enter。接下来是修剪上面，修剪上面一样选择这两边当做边界 ，Enter。所以这两边以外的通通都会被修剪掉。好，然后接下来是要画上面那个方形的部分，这个方形的部分，那它高是1又3/8，那个高是1又3/8。好，那一样，我们也是用直线，然后来找这个点。好，从这里，它这个比较，因为它没有在点上，所以会有点麻烦呢。好，没关系，到时候再来剪就好。那么一样跟刚的方法用的方法一样。好，这个步骤可以不用记，这个步骤只是辅助而已。好，我们只是找出跟这个对齐的这个点，然后一样画直线。那它的高，他说是1又3/8嘛，那我们一样画直线，从这一点开始往上画。这一点的，你们可以看到这一点的。这一点的 Y 坐标是9又1/2，所以我们把9又1/2加上1又3/8，是多少？10又7/7。10又7/8？对啊。这比下面还长哎。9又1/2加1又7/8哦。对，10又8/8。你说10又8/8多少？1又8/8多少？加上1又3/8。1又3/8，9又8/4加，对吧？10又2/7。10又8/7。好吧。所以我们也是一样，一直往上拉，一直往上拉。它怎么都有角度的东西跑出来？非常讨厌。
拉到10右，我们一样看着这个坐标，拉到10右8分之，你刚说10右8分之多少？7，10右8分之7，那么多。10右，哦，那么多。算错了，9+1加1又是。应该没有错啊，应该没有错。10右8分之7。好，10右。电脑难找，你会直接打，已经打了。电脑有点笨。10右8没关系，我用找。还不错，这样打的可能比较快。是啊，这样打的。可以了，好吧。所以下一点是，这一点是多少？算了，我直接用对的好了啦。因为刚刚下面没排好，所以上面有点难对，你知道吗？完全就这样定下去。哇，火大。10右。对不起。你看上面那个好不好？人生线那个。好，10右8分之7。好，终于对到10右8分之7的部分了，非常的感动。好，还是一样，从这里画上来。好，那浴缸没。这样上面这个方块就画好了。哦，对，这样就画好了。画到剩最上面这个，最上面那个是，这样看到吗？1/24/3，这是1/24/3。那最上面这个看这里，这也是1右8分之1的一个正方形。所以我们直接按矩形的指令，指定第一角点，我们直接指定第一角点是0。好，然后其他角点就是第二角点，1右8分之1就是8分之9，所以我们直接指定8分之9。好，然后 Enter。那之后我们矩形会跑到原点地方，我们再用移动的方式把它移上来就好。再用移动的方式，记得要开这个物件锁点，因为它可以开物件锁点，它可以追踪你的中心点，你一上来也可以直接移到中心点。就直接摆上来就可以了，所以这样就完成了。好，那上面圆的部分一样也是用复制的，因为上面这个圆可以看到，它里面也是一个跟下面一模一样的正方形，所以一样用复制的。好，直接把它放上来，直接把它放上来。下面没对齐，上面真的很麻烦。我决定把下面移动一下，这样上面的绘制会比较方便。所以一开始就要先设定下面绘制。对啊，我是习惯随便放。上面操作就会比较容易。好，这样点就跑出来了。那也是一样开复制的指令，复制这个正方形，好，直接放上来，直接放上来。那这里我的做法也是一样，用辅助线的方式，直接从这里拉条线上来，直接从这里拉条线上来。
是一样，所以从这里拉一条线上来。好，然后这里也是可以做辅助线，因为动态追踪它会追踪终点，所以做辅助线我们就可以找出正方形的终点。好，然后接下来一样开，我们来画圆，终点，好，它会找切点，对，它会找切点的部分。它怎么不找切点呢？可是我是要找动态追踪啊，我不是要开那个。好，没关系，我只有点讨厌。好来，一样画圆。好，画圆，从这个开始画。那个动态追踪有点讨厌。好，动态追踪相切点这里要开起来，把相切点的地方开起来。好。先把端点关掉，要把什么关掉？延伸线也关掉，它关掉了。中心点、终点留着，只留相切点，这样它应该会追踪了吧？怎么那么笨呢？那么笨呢？正方形那条画长终点。没关系，我先把终点关掉哈。然后这里有个相切点，这里出来了，好，它就会相切了。好，然后接下来是第二个圆，它的端点就非常讨厌。好，相切点出来了。好，然后接下来画完之后，我们就把刚才的辅助线都给擦掉了。这一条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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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一条。好，通通擦掉，那这样就完成了。然后接下来最后，快点完了，接下来是尺度标注的部分。我们要从图层这里，这一个图层管理员，点进去之后，我们新建一个图层。然后这里中心线我先用红色的，大部分是用红色的，确定。这里线型的部分记得把它设定成 center 就是中心线的意思，确定。好，然后接下来转换图层，好，然后一样用画直线的方式。好。好，中心线就完成了。这里的中心线一样，直接一次画到底。好，那这样就完成了。最后是尺度标注的部分。有要考尺度标注吗？从这里注解。好，垂直，我们先标垂直的这部分，一样把动态开起来，动态追踪开起来，选上下2个点，拉出来。它这个选项在单位的地方记得把它改成分数，按确定，这里就是标注就会出来，6又3/4。那这里一样，重复同样的步骤，垂直的部分。这里一样，它这个是比较麻烦，因为每次都要自己改，它不会去记忆，所以我现在就一个一个快速的把它标完。好，然后重复标啊，影响会扣分。没有啊，课本上就这样标。好，然后这里其实是个圆形，可以从上面的上视图可以看到，其实是个圆形。那这里必须要有个直径的符号。但是因为这是平面的，所以会比较麻烦一点。所以呢，我们直接从这里，好，我先标这个正方形好了，正方形标出来。好，单位一样改成分数的部分。那记得要标圆的时候，记得要按这个直径，这个直径的选项，点了之后，选取你要的圆，拉出来，一样，改成分数，它就会有一个直径的符号。好，那这张图这样就完成了。结束了。好，谢谢。